因为其实之前我完全不 care，就是别人对我是怎么看的、怎么想的，这个完全不会去在我的一个想法范围内。嗯，对我来说是很特别的一次。不要说话，你最后一个再说。我准备，我要准备了，我要准 备你分最享后一了。个再说。因为我去的隔一天，他就像个糟老头子，哇，真的，他就直接在这边这样躺着，拿了两个椅子，然后这样，糟老头子坏的很。对，然后也不跟人家讲话，就哦，晒太阳，别管我。对，不过你人是真的挺好的，就是不像你说的，就是你在外面的那个样子，但是非常 nice。人很 nice，真的，而且很好啊，说你话。说的 nice 我要讲一下，就是我，因为我们技校，我赶巧碰上他两次，都是遇到公司有事情，然后活很大的时候，正好那两次都是我连续两三天吧，都是我正好下楼，他正好要发火，然后你每次给我一个很臭的脸走掉，然后每次我想说为什么这个人这么讨厌我，一见我掉头就每次见我掉头就要走。然后他说：“哎，我想洗个车，哪里可以洗车？”我说：“我家旁边。”想再见吧你，小老弟。我觉得花姐，对，我应该是第一个叫你花姐的人，所以花姐应该会成为我认可的很好的朋友，因为我愿意跟每一个很真诚的人做朋友。不要再黑脸了好吗？不会，对不起。再黑脸就揍你，拳头忍了很久。